昨晚的雨啊，下了整整一夜。看看大宝子在不床上。银毛，银毛，干啥呢？嗯，你是不是该起床了？啊，你是不是该起来了？床这个了。嘿嘿，懒够呛啊你啊！啊，我看你能蹦下来啊啊！爷，我看你还能蹦下来是咋的？大宝子，下来呀。下不下来？下来呀。我觉得你该下来了。别上厕所了。嘿嘿嘿。我和燕儿姐啊，也该起床了。看看外面，车内的温度啊，现在是非常的舒服哈，22.7度。那么这两天呢，在家门口啊，没有打采暖，只是用了一个小电的取暖器就 OK 了。九哥这个羊啊，是真给力啊！今天中午啊，燕儿姐把羊腿肉啊片下来，我们大家搭个火锅。朋友多呀，就是好。今天大火锅的羊肉啊，是九哥给寄来的羊。那么火锅的底料呢，仍然是我们的好朋友从四川呢寄过来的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搭一个四川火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兵临城下。午饭呢，兵哥是吃饱了。那么现在呀，我得赶紧回到山庄，因为山庄啊，还有一群狗，还有4只鸡，所以说得回去干活喽。鸡食，狗狗的肉。好。现在的外面呢还是阴天，陆陆续续啊依然有小雨，可能啊今天晚上或者明天呢又要开始降温。一下雨啊，山庄这条路啊又不好走了，全都是积水，你看看。也不知道啊，这昨天下雨，小黑、小黄啊，他们都怎么样？哎呀，都在这个门口活动呢，看看。我天哪，小黄，这家虎妞、壮壮，这都在这儿呢。啊，这一群呢，小国宝吧，看看。呵呵，这可真是热闹啊！其实啊，兵哥也真的是愿意就在山庄待着。但没办法啊，店里现在也忙。哎呀，我看看，哎呀，这家教的，我看这几个小狗崽子怎么样？哎呀，都来了，1、2、3、4、5，全员到齐哈。小黄，他就差小黑没过来。我现在啊都不敢下车了，这我下车呀，这裤子又没样了，咋的？你们还要上来呀？啊，壮壮，虎妞，哎，这都啥表情的一个个？哎，这又上来，你们远点，我下车，离远点。哎呀，嘿嘿嘿，好了，大宝贝们，好了，都是宝哈，好了，哎，好了，那你们得让我下车呀，就得等在这儿，是不是？那你们都不能铺着不让我下呀？哎呀，小黄给他们整走去，给他们整走，下车。你看我这一下去，这鞋就脏了。这裤子昨天新换的裤子又要够呛。哎呀，兵哥呀还真不敢下车，你看看
一下来，他们肯定就得往上扑。去，别往上扑，快，别扑，哎，就老实点，哎，立正。好了，快点，这别往上扑啊！哎呀，快点，看你们造的呀！啊，快！好了，服了还不行吗？我给你们拿肉了，回来。好了，行了，别服了。好了，我服了，我给你们拿肉哈，家人们看一下啊，昨天走前差不多1波狗粮，那么没吃多少，看来呀，他们都是在等肉呢，是不是？无肉不欢啊！好，我去给你们把肉夹里，行了啊。还有啊，昨天家人们担心说小黄的狗食啊，下雨会不会给浇湿？斌哥心里有数哈，给放到这个大巴车底下了，所以说没问题，快起来吧你们呐！好了，去，是不是？一点都没湿，但是小黄吃了没剩多少。这是允许先给他们拌点肉，要不然呢真都吃馋了。好了，看看这肉和肠洗得干干净净的啊，这个剩下的也都给小黑狗他们一下。还得和一和。嘿，斌哥的手啊，一会儿再洗吧。没办法，我又懒得戴手套，真的。这多好！来，狗宝子们来，都过来来，奶糖过来了。还瞅啥呢？人都来了，你在这瞅。来，顺着来吃来，嘿嘿。来，都过来了。好了，小黄你过来了，小黄。哎呀，别扒，都，好，你在这吃吧。哎，你得单独，你是小灶，别跟他们在一起挤哈。这几个小狗宝宝啊，吃的是真好，唯一就是小奶糖啊，还在后面打转啊。奶糖起来，去，要奶糖吃，奶糖来，过来，你干啥去啊？好，我给你拿点肉哈，啊，我给你拿点肉，小奶糖吃点小枣哈。来，奶糖过来，哎，奶糖，小奶糖，来这，哎，过来这儿呢。看，有点晃啥？来奶糖，给小奶糖，来给你，哎，放这儿了，你自己吃吧。好了，还是胆小啊，我看，跳过来上一边吃去了，这选手，我再给他拿回去哈。这给你吧，给。啊，大巴房车的温度啊，也还算可以。斌哥啊，先把这个取暖器啊先打开，因为每次来啊，我都会在这里待一个下午，然后看看卧室内的温度哈。现在是寒冷，8.9度，一会儿就好了。时间呢又不早了，下去啊看看狗狗，再给他们加点粮，加点水。那么斌哥呢也又该下山了。哎，干啥呢，虎妞？咋的呀？知道我要走了，来送我来了？哎呦，你造的啊！我一会儿看看你们的水和粮哈，我好先走了。看看小黄在窝里待的可得劲儿了呀，是黄呀，嘿，这小窝待着。小黄啊，现在每天呢非常的忠诚，就守在斌哥的大巴房车旁边。走去看看粮和水，还有这些水也有一盆，
先不用加了，够了。我要走了。哎呀，你们在家待着吧啊！看看我这一出来，就被狗包围了。好了好了，你说我又换双鞋啊，别再给我踩脏了哈，行不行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在山庄待着吧哈，我要准备走喽。那么好了，亲爱的家人们，这期视频呢，斌哥就分享到这里。现在呀，我得下山回去饭店，继续干斌哥的服务员。那么好了，亲爱的家人们，感谢您的关注，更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